我们唱着桂林米粉唱出味道，三两面条不如二两米粉管饱，拿出最新潮的态度喊出口号，老板来过二两七的多发一点多少，我走过了大江南北，全球过了三层海围，不了一条一却被入睡，督促我那贪婪的嘴，可可吐特霸道消费，桂林米粉经济是非，不了一日三餐不够，宵夜挤过街道高吗？